戴上手套挥拳，对着沙包踢腿的是个体重100公斤、50岁大叔马彪。马彪14岁开始练拳，别看他年已半百，能与他对战的年轻人寥寥无几，但他最难缠的对手其实是面团。自然称五斤，辣皮子。啊，这个来十斤。马彪自称草根面食厨子，没上过科班学校，也没跟过大厨，却能研制出口感最佳的孜然炒面，靠的是他强劲爆发力的背力。一样拿一下，拿到上面来，蒜苔、西红柿、辣椒。蒜苔、番茄、辣椒是马彪孜然炒面的三大要角。每天上菜市场30-40公斤，随手一拎。看得出他拥有深厚的基本功，因为宁夏人吃面啊要求高，他这个喜欢吃面的人呢就琢磨这个东西，所以每一种面粉呢出来的效果不一样，光滑度、湿度还不能太湿，面的要干，还要磨得很细，啊，拿到手上以后呢，这个很绵软、很滑，哎，这就是好面，摸一看就能知道这个面差不多啊，八九不离十啊。马彪只选宁夏平原出产的高筋面粉，打颗鸡蛋，加入少许水，和面的过程，面团会越来越硬，如练拳的沙包一般。它这个絮子呀，搓得很硬，要靠这五个手指头这样搓搓，你看它硬，它活得要非常硬，完了后，这个要很吃力。马彪早上5点开始揉面团，每隔半小时醒一次面，再揉。再醒，来来回回至少5次。马彪的面团投注无数时间精力，怕累的肯定做不来。接着，2公尺见方桌子摆了一根超粗、超大根的擀面棍。马彪说，与面团的较劲还没结束。这个年代久了，老榆木做的，重量呢是5斤4两，长度是1米55公分，粗是5公分。这个目的就是为了跟这个面较劲。手压还不够，大腿跨在擀面棍上，用全身力量揉压。这个过程不加一滴水，这样下来，面团可以呈现薄如纸、韧如绸的状态。能压得动吗？差不多。把两个腿离地按上去，撑起来，使劲压，使劲，没劲，毕竟太女娃娃，没有力量。这个就是要较劲，跟这个面要较劲，压不上劲不行，要有身体的力量，把这个面要压下去。而这时搭配面条的配料也要上场，蒜苔20克，辣椒30克，番茄50克，牛肉50克，这是马彪多年来精心研发的黄金比例。将配菜下锅快炒，再放入面条，大火猛炒10分钟，最后加入孜然粉，面条像有了灵魂般香气四溢，嚼起来弹弹的 QQ 的那种，就是我已经吃了一会儿了，它这个面还没有囊，特别好。客人的嘴很刁，面不够 Q 弹，不受青睐，用真功夫做面的还有他。姐妹们加油加油，真加油，每一票都进去啊。手上撕的不是纸片，而是真材实料的面皮。王东华甚至可以不看手上的面，炉上的锅，直接就把撕下来的小片面皮投进锅。我揪面啊，就单根多根，还有就是速度的快与慢，还有就距离的远近，我都可以随意的掌握，就可以很好的把握好，然后准确的扔到锅里。王东华与丈夫王家军卖的是羊肉揪面，靠手指的压力与手腕抖动的力量，一片片将面皮撕下，面皮大小均等，锅厚均匀，而且撕的力道必须恰到好处，才能让面片下锅后来不及收缩， Q 弹程度才能达到最佳状态。另一头起油锅将摊羊肉的羊油逼出，高温之下迅速提炼，与胡麻油交织融合。用上好的羊的腰窝油，腰窝油的品质好，杂质少，而且腰窝油的腥味膻味都少，单纯的用胡麻油缺少了一点羊的那种浓味。有羊膻味才有大漠风味，羊排入锅翻炒，调味料的精华都让羊排吸收，陪衬面片的羊排臊子还得沥出多余的油，那些是搭配面片汤的上品。肉臊子这阵子捞出来之后，往锅里面剩余，这是最精华的部分，这就是咱们做面的底汤酱料。
面片八成熟捞起，倒入配菜锅中一起炒，最后加入羊排臊子与汤底，一碗羊肉揪面吃在嘴里，羊肉滑嫩无比，咀嚼面条尝得出面粉的筋性，汤更是暖胃又暖心。这是我们宁夏的一个特色面。一碗面细节尽是学问，他们花了数十载修炼才能得到如此做面功夫。